在后厨擦盘子的小杂工，一盘菜为何让他惹来暴富猜疑？哟，我看到他，我说整个人都变了。衣锦还乡，他又被别人称为只会吹牛的骗子。说他是个骗子吧，骗我们投下去的，背着个包，装个老板样。一种紫色的山药成了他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没花什么钱，他把种植面积从20亩一年扩展到了1000亩。我都没有想到这么快都不得了，好像飞上去的话。两年时间，陈房红如何从20万元起步实现订单销售额过6000万元？欢迎收看致富经。说起广西壮族自治区岑溪市的陈房红，当地人就一个字儿，什么呢？牛。您问了，为什么牛呢？因为他两年的时间把一种山药的种植面积从20亩发展到了3000亩，而20万变成了订单的销售额达到了6000万。大伙儿说了，这陈房红创造财富的速度那简直就是飞上去的。而我们的记者见到了陈房红，发现不仅他这个人挺特别，就连他种的东西那也不一般。那你看到没有，这些亮光了是吧？嗯，这一块它地下有地下水流。他就是陈房红，记者见到他的时候，他正带着工人在地里干活，地里长的全都是他手上拿的这种山药，但他却说这个山药很不一般。你看这个表面它是差不多一样，也是长毛，但是有一样东西给你看一下啊。好，那啊，紫色的来，哎，紫色的淮山，这里面呢，它染颜色的吗？没有染颜色。这种紫色山药名为紫玉淮山，因为技术难、投入大，曾经在广西难得一见。但陈房红在身无分文的情况下，用卖车的20万元起步，两年时间就把20亩扩张到了3000多亩。这一片淮山一挖起来的时候，我的淮山就堆成山了，当然人民币我估计也不少，保守一点应该总的产值在6000万左右，不保守可以达到1亿。两三年的时间一下子扩展到从几十亩扩展到3000多亩，这个速度确实是很快的，想象它快的太多，我都没有想到这么快都不得了，好像飞上去的话，我看就是，对呀，到明年你看看，可能又翻一番了。陈房红创造财富的速度令人惊讶。你看，而在他的办公小区，记者发现了一个有趣的现象：院子里面7辆车，车牌尾号竟然都是190。FR190。怎么这么多190啊？190代表胜利啊，牛牛啊，我们都跟着一起来。跟着老大用什么用什么？来喊脚一步看到没有？两年时间，从身无分文到如今订单销售额过6000万，陈房红成为当地一呼百应的人物。合伙人甚至以跟他用同一个车牌尾号为荣。大家的杆子都在这样四楼，怎么车牌不干呢？那么这个看起来黑黑瘦瘦的小个子究竟有什么过人之处呢？两年时间他如何用饿狼本色征伐扩张，飞一般的创造财富呢？今年37岁的陈房红出生在广西农村。说起当年一家人的生活，陈房红的母亲岑美芳都忍不住抹眼泪。真是好穷啊，那时候是咯。一说起来，他会哭，不说这个了，免得是吧？那个时候的确是太穷，我记得我们最穷的时候，厨房就是在那里，客厅就是那里，然后我们卧室又在那里。一家五口人挤在不到8平米的小屋，陈房红告诉自己一定要出人头地。初中毕业后，他决定去广州闯荡，改变自己的命运。这是广州的一条商业街，
16岁的陈房红在这儿的一家酒店做起了杂工。在后厨，杂工就是装装菜、擦擦盘子。要升到大厨的位置，一般人得学个10年8年，但是陈房红却只用了不到3年时间。腌牛肉，看到那师傅冻的那个手的红红的，我帮你腌，每天晚上就这样盐啊、酱油啊、小苏打啊，那些下多少，当时我就不敢明目张胆的在他面前拿个本本出来记下来，不会的。有时候呢，我自己藏一个本本放在裤兜里面，啊，看到他了我就，哎呀，上一下厕所先，一上厕所就把它记下来了。一般来说的要7、8年，但是他比严庄努力了。苦了好多倍，所以要2、3年就坐到那个位置，其实他挺厉害的。虽然做到大厨，每个月的工资也不过4、5千元，但2008年，周围的朋友发现陈房红突然变得很有钱，一个月内不仅买了车，还在广州市买了套大房子。哟，我看到他，我说整个人都变了，要买车了，买房了，在那个广州里，哎我。我说好啊兄弟，果然是这样的，就是说暴发户那种，一下子就发财了，所以想不到那些做什么东西赚钱的，对吧？做一个打工仔嘛，怎么可能一出来就开小车啊，要买了房子嘛，等于中了大奖了。除了上班，陈房红每天就是和朋友喝酒吃饭，哪儿一下子来这么多的钱呢？菜花干就是脱水的花菜，在别处是一种普通的食材，但2008年广州餐饮行业还没有人用这个来做菜。一个偶然机会，陈房红在外地发现了菜花干，多年的厨师经验，他觉得赚钱的机会来了。广州这边的这个餐饮市场非常的活跃，它有一种很强烈的，就是需要这个新的品种、新的食材啊，去开发新的菜式。陈房红当即拿下菜花干的代理权，用全部积蓄50000元从温州进了一批货，但接下来他并没有挨家挨户去推销，而是用一个简单的办法更轻松地赚了。菜花干泡开，加入辣椒煮水和卤好的牛舌爆炒。2008年，陈房红在酒店推出这道菜。广东人做生意不喜欢听蛇的谐音，陈房红起了一个讨巧的名字，菜花干炒爽利。他现在做生意的，他有那个好事啊什么东西的，跟那个利啊发财，他就会把它起一个名字叫做什么发财好事大利。那每一桌都会点这个菜，然后点了吃过之后，大桌一点的话吃过之后，他也会再重复再点一个再吃。口感爽脆，菜名吉利，这道菜很快就成了热门。随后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广州大大小小的酒楼竟然都推出了菜花干炒爽利。如果是我们不做，我们就没有少了一个主打菜一样，对不对？那就这些客人呢，有时候你没有，他就会来自己会找这些稀奇的菜啊。用一道菜，陈房红把菜花干变成紧俏货。他和20多家酒楼签订了供货协议，进价11元一斤的菜花干，卖价高达68元一斤。暴利。那个时候是叫做暴利，小别克车拉一车去就有2万块钱利润了，2万多块钱利润了。你要多少我就供多少，供多少过来你就要给多少钱，从不赊账。没有自己就是额外的去找一找别的渠道？找都没有啊，市场上都没有的卖，没有这个菜花干的卖。做着独门生意，每天喝茶聊天送货，陈房红一年下来就能纯收入50多万元，这让周围的人非常羡慕。但2010年，陈房红却突然放弃利润丰厚的菜花干，离开了打拼10几年的广州。小小的菜花干，500%的利润呐、啊！这穷小子陈房红成了大家眼中的暴发户。可这来钱这么轻松的生意，陈房红说不做就不做了，给放弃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？
他就回到了广西的农村，说要种茄子，带着乡亲们发家致富。果不其然，这茄子种出来啊，看起来是又大又漂亮，而陈房红却成了大伙口中的骗子。河水弯又弯，冷眼雪又弯。陈房红说，这是他喜欢了十年的一首歌。眼泪一串十二三。我们去打工就有这种感觉，就去了外地去创业，有一天我要回来我家乡发展。在外漂泊十几年，总算是衣锦还乡了。2010年，陈房红带着全部100万元积蓄，决定回家乡干出一番大事业。2010年初，陈房红找到四个朋友，说投资30万，半年就能赚100万。在当地人的眼里，陈房红是个成功人士，对他的眼光，大伙毫不怀疑。这个市场这么好的，肯定有动心了、啊。有钱赚，怎么会不干呢？我有两个车嘛，然后卖了，把它卖了，然后就回来就投进去了。陈房红看中的就是茄子，茄子虽然普通，但他认为得看是谁来卖。在这儿承包了300亩地种上茄子后，他又和农户签了500亩地统一收购。6个月后，茄子又大又漂亮，产量比往年都高。每天欣赏自己的茄子，陈房红的心里特别满足。几个合伙人也觉得这次算是跟对人了。这端上去一看，哇，全部是茄子，那个颜色啊也闪闪发光，在太阳底下看到茄子像金子那样子，看到钱了。这是江南果蔬批发市场，每天全国各地的蔬果经销商在这里交易。2010年7月，陈房红拉着一车茄子到了这儿。自己的茄子那么漂亮，一定得卖个好价钱。陈房红决定找个大买家。背着个包，装个老板样，戴个手表，啊，然后就去，装的那个样子就去走市场，问人家，哎呀，这茄子多少钱一斤？那茄子多少钱一斤？一问，哎呀，这个心一下子落空了，一下子从最高点掉到最低的冰点，有种想哭的感觉。就是差那个泪水没掉下来，啊！由于气候原因，2010年全国茄子封产。7月的时候，茄子已经烂市。不管陈房红如何夸自己的茄子，也没有一个经销商敢收。他叫胡景山，在这个市场经营了10年。说起当时的情形，他仍然有点哭笑不得。惨了个流眼泪啊！流眼泪，真的、啊，不是论斤卖吧，是论件卖完吧？你是惨不惨了？经费卖不回来，就这么简单。和农户签订的收购价是5毛钱一斤，市场上却不到2毛钱。农户一车一车的茄子送上门，陈房红的心一下子慌了。他给手机上每一个认识的人打电话找销路。可买家没找到，一个更大的危机又来了。2010年8月的一天，陈房红刚走进办公室，几个合伙人就围了上来，说有个技术员卷着50万元的货款偷偷溜了。人是陈房红带过来的，大伙认为这事儿和他肯定脱不了干系。说他是个骗子吧，骗我们投下去的，就有。反正七嘴八舌的，很多人都这样说那样说的都有，个个都气爆了。那但是天天找陈总来吵，说陈红是骗子，这个是最大的。人的的确确是自己带来的，陈房红也没法解释。关键时候，他给大伙撂下一句话：怕什么？亏了有我顶上，我还有房有车子。把它拿出来顶上不就成了？如果再亏了，后面的亏全部归我一个人的了。陈房红这话一出口，大家伙也不好再说什么，但心里就此认定他是个只会耍嘴皮子的人，慢慢疏远了他。
从衣锦还乡的成功人士到只会吹牛的骗子，那段时间陈房红都不敢出门，他把自己关在屋里一遍一遍地写字。他这才意识到农业并不是自己想象的那么简单。自从这个菜花干这里来的太容易了，我自己就写了一副对联放在厅里面，就是提醒自己胜利就勿忘，谨慎先谦虚。陈房红知道自己必须冷静下来，想个办法扭转败局。2011年初，他卖掉广州的房子，给工人发了工资，按照回收价继续收购茄子。随后他就开车去了广州，他要找个机会东山再起。这种山药名字叫做紫玉淮山。2011年呢，陈房红在广州第一次见到的时候可以说是万分惊喜，太兴奋了，没见过呀。随后他卖掉了自己的两部车，凑了20万，用其中的10万块钱买回了种苗。他说要用这紫玉淮山来翻身。你问了，这技术告诉你没有，创业队伍散了，钱又只剩下了不到10万块钱。大伙儿觉得说就你这样还折腾什么呢？可这陈房红却弄出了大动静，2年的时间订单的销售额就达到了6000万元。对对对，好，这一个呢就是我们这就是紫玉淮山。2011年，为了最快弄清紫玉淮山的生长习性，陈房红把这片地划分出不同区域，每块地用不同的方法试种。这里长到这里来，广西很少见到紫色的山药，原先的合伙人看到陈房红这么认真，觉得有商机，又找上了门。相当于给机会，他也是给机会我们自己，因为我们亏了，他说负责带领我们把钱赚回来了，就抱着这个希望看一下呢第二年能不能翻本呢，就是这样抱着这样的思想。地里终于长出了紫玉淮山，大伙儿非常兴奋，有了帮手又有了技术，陈房红有了更多的时间干别的。但他接下来做的事情却把合伙人气得够呛。2011年7月，陈房红就像今天这样把一批一批的礼盒送到了岑溪市的土特产店，盒子都是空的，空盒子摆在店里，店老板表示他很头疼。是吧？也给你增加不少烦恼。这里没有货，连垃圾都没有了，我有点骂的，是吧？这种空盒子，陈房红一放就是300多家土特产店，紫玉淮山还在地里，就算是有人要货也没法给。做盒子花去了1/3的本钱，这让大伙儿一下子急了。如果你没事干，你就回来跟我们一起种，不要把那么多麻烦带回来。当时都不知道他在搞什么，就以为他做生意怎么会这样做，就是当时也有一点怕他这样会把这个搞垮了嘛。可接下来陈房红的做法更让人不能理解，他在人流量最大的岑溪市车站竖起了一块大大的招牌，随后又买下当地报纸整个版面做广告。产量只有20亩，用得着这么大的阵势吗？他说你不懂的，你这种东西的话只有我自己明白，如果你等到你明白的时候你就发达了。他说2011年底，安平镇突然变得热闹起来，很多外地人都在打听有没有紫玉淮山卖，打听的人多了，村民也产生了好奇。很多人问的呀，就是说问要多少钱一铺种子啊，哎，我要种多少多少啊。没看过这种淮山，觉得哎呀，反正现在我也想种，给我10亩吧。然后很多人想种了，我真的很想种。大伙儿这时候才明白，陈房红一系列小动作就是要炒热紫玉淮山的市场。可都没钱了，只有20亩地，怎么才能快速扩大种植面积呢？陈房红想到了一个办法，不出1分钱，当年就把面积从20亩扩大到了1000亩，销售额突破2000万元。2011年11月，紫玉淮山一成熟，陈房红就拉着一车去了广州。
每到一个酒店，陈房红都会拿出一根紫玉淮山，要求厨房加工，并且邀请酒店老板一起品尝。可当对方提出要货的时候，陈房红又一口拒绝。想跟他订，他又没货了，现在挺糊弄人的，这个人。把人家真的是气得，哎，你没有货，你拿来干嘛呢？他说。陈房红的做法让对方有了被戏弄的感觉，可一个月时间，他拉着一车紫玉淮山，这样走了30多家酒店。百闻不如一见，见到了还不如我能吃到。餐饮他对这个食材这块，这人呐、啊、都是人精来的，啊，对这个食材好的东西，他一眼看去他就知道了。在广州餐饮行业，越是新鲜的食材，越能吊起大伙的胃口。很多餐饮老板也看到了紫玉淮山的市场前景，有了和陈房红合作种植的意愿。是我们好几个人也投钱进去了，他做的比较好，各方面的东西也比较新潮一点，做一些品种啊。用一车紫玉淮山，陈房红诱惑了近10个投资人，近100多万元的资金。这些人以1亩8000元的价格认领土地，陈房红代为管理，利润分红。陈房红的种植面积一下子就扩大到了1000亩，300多户农户加入合作社种植紫玉淮山。2012年，紫玉淮山大规模上市，20000多斤，一个春节就全部卖光。跟着陈房红，大伙都赚了钱。不一样啦，都过，合作社的床都过来小康生活。陈房红把赚来的钱全部投到地里，2013年种植面积扩展到了3000多亩。2年时间，陈房红走出失败，赢得了财富，也改变了人们对他的看法。陈房红之所以能够在2年的时间里迅速崛起，就是因为他迅速地抓住了商机。但是在采访的过程当中，他也告诉我们的记者，现在有很多赚钱的生意放在他的面前，他想做的却只有一个领域。各位，90秒的广告之后，咱们来听听陈房红的创业问答。在这个社会上，智慧智商比我更好更高的人多得不得了，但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能够把我的所有的力量集中去打一个点，人家又叫我去投其他的一样东西，而且呢也是讲的很有道理，有钱赚的，但是我没有把没有让他有机会把他完全说完这件事情，我就拒绝了。我说以后你再找我的时候，你只能跟我聊农业。陈房红用一次失败总结出了胜利勿忘，谨慎谦虚啊，告诉我们创业的时候不要因为取得了一点成绩就得意忘形。而在这儿呢，其实我们还想为您补充一句，那就是败而不馁，把逆境当作磨练，我们就会越来越强大。好的，各位，您可以登录央视网的3农台来获得更多的农业信息。广告之后，我们一起来看致富经下期节目为您安排了哪些内容。他曾经做到企业副总，却突然辞职跳槽去一家工厂从工人干起。可刚到工厂，他就在一堆废钢里发现商机，一年时间营业额翻了3倍，靠一种同行不敢做的东西打开销路。创业7年，年营业额从600万到4.5个亿。看广西柳州的何庸军如何让企业增长实现火箭速度。